风顺来的呀、啊。舅子啊，三哥，这都是你这个月第八次请客了，为了给你买这礼炮，我一个星期没吃饭了。给你准备的，上桌。何伯子，你是来砸我的场子的吧？瞎说，我给你送大礼来的。俺小八呀，好歹还弄一个冲冲子冲了哈。你抱准那个箱子呢，我还是把抬那个礼物呢。求一双手套子，看你买了新车没买手套子，你把手套子一戴啊，晃一下把人抓进去。这个是把你用心吧。多谢你了，谢就不谢了。我约了车我去烛光广场给你，把你的新车借我开的，开一个的。这就是你买的车啊？嗯，不交个款式。